行吗？看你后面。菌子引发了，跟大家请个假，先去捡个菌子，再来卖烧烤。出门的时候忘记拿镰刀了，怕抓到屎，先拿一个棍子。一来就得2朵。我也看见了。这是涮羊羔。涮羊羔可以吃，上次就抓到屎。还有一个小的，走慢一点，等一下菌子都被你踩扁了，你都没有看见。哎，刚掉了，坏掉了。一来就有捡不完的奶浆菌。差点把你漏掉了啊！证明这座山没有被人捡过。龙哥也发现了一大，我靠，还有我靠，得吃，今天100%得吃。只能小点声啦，等一下对手就来了。哦，哇，闹人菌，哇，大奶子菌，还离很远就看见一朵巨无霸奶子菌啊，坏了，旁边还有2朵小的，得吃。这座山上真的就出奶浆菌，捡到其他菌子那都是意外收获。你藏得够深的呀！拿走，房子都被龙哥提去了。这里这么土，100%藏的。我操！呀，这是病毒，老怪的梦就一个。龙哥，你们看见我老公跟他说一下嘎，让他回家等我。我靠，捡的比我还多。我踩了姐妹们，我竟然斗到了我的奶浆菌，很多的那种。天哪，捡不完，我根本捡不完。我的天哪，这回只能悄悄的捡了，因为太多了。这个也不放过，拿走。拿走的话，不是我们的。得吃了，我的天哪，得吃！哎呀，坏了，太激动了，坏了！来，快点！现在已经稳稳的够吃一顿了，再捡的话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！我靠！妈呀，发财了！发财了！哎呦，发财了！别过来踩我！看你后面，发了。快看这里！还上来一句话，够邮费啊！再捡兜都装不下。我的天哪！坏了也不稀罕，你不稀罕我也不稀罕你。任性。哎呀！2朵，那下面还有一朵。哎呀妈呀，好开心呀！来真菌，吃进中毒了，这个还没吃就中毒。用我家儿子的话说，我的疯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，真的走狗屎运了今天。天哪！走狗屎运了！妈呀，根本拿不完，我的天哪！差一丢丢就把这2朵都踩瘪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根本
剪不完，赶紧跟着剪一点，剪不完，快，好，你剪这个，剪这边的。天哪！快点拿，快点拿！来时候好好的，走不了了，根本走不了了。休息一下再找，把这个篮子找满就回家。这种要是来早一点的话就很嫩了，但现在也还没坏。天哪！那里还有，我看见了。操，这里还有个嫩的。遇见一个竞争对手。哇，他怎么捡了这么多鸡枞？太渴了，回家，不然待会儿在山上中暑了。老妈，你在家里面洗个，我们再去捡一兜回来。